什么？土地公上了自强号？全国唯一的车厢土地公，啊，还不是随便的车厢哦。自强号。专门修火车的那个机场，不是让我们那一个那个那个天爵门那些是火车。看来那一节自强号车厢是这一间福德宫的主位。看起来这三只白鹤是用一些回收的零件塑造出来的艺术品，蛮新奇的一个地方。朋友们有空可以来看一看，请大家记得帮我订阅、按赞、分享，还有按下小铃铛哦。